有必要解释一下为什么容易形成这个五弊三缺呢？我们说了，这些都是根本，但是人往往容易忽视它，因为它是从起心动念、细枝末节处开始，那个时候看不到、摸不着，又在遥远的未来，这个趋势啊，所谓的蝴蝶效应也好啊，怎么各种理论定律也好，自然而然就会产生，自己周围的环境，甚至地球、人类，整个长远的未来，那又是结果的玄学。所以一切这个大的定数啊，仿佛都在其中，其大无外，其小无内。那么之所以说它是偏门，因为我们人肉身已经形成了，那就做当下。每天急着救火还来不及，谁会去注意那个细节呢？有的时候也不需要去注重细节，但是你真的是修道修真，有这个心，有空闲，去找找根本的原因，它就是这些。而研究这些的人，他往往第一是小众，也需要你很有头脑。灵光，不管是什么联想力啊、推理分析、判断能力，还要学很多东西。万事万物都是这个道理，所以能钻进去的人不多。首先，有兴趣的都不多。你有兴趣又有脑筋，你能钻进去，那这样的人更少。很多人都是钻进去跳不出来了啊，认为学了就是命定论，学了也改不了，那还不如不学。所以各种的原因导致，你每天在家里画八卦，拿个本书，出去以后呢，又练功啊，在家也练。道行棍棒，那五跟一也是通的嘛。很多人他会不接受，那自古可以啊，不从文就从武。有文化人不懂医补，除了国学之外，那很多其实也是对外的为人处事。你怎么算是文化人呢？怎么算有文化呢？张口闭口胡说八道，胡思乱想，不懂天道，就不要说了，人道也不懂，那就是这样。那古人呢？我们说的寡，这种女子说中年。啊，晚年丧偶那是寡，其实早年也是一样的，你没有，他也是孤家寡人之一嘛。古人很不尊重这个行业，说女性如果干它，叫三姑六婆。什么婆呢？就是第一，搞算卦的。卦姑，那第二，这个那拔牙的牙婆，那也是不很看重，反正就叫偏门嘛。还有接生的生婆、稳婆，还有给人介绍对象的。叫媒婆，那么还有一种就更神奇的灵婆，就通灵通阴的这些。那就认为他们是不学无术啊，整天搞用不着的。其实也不一定如此，